大家好，我是口水鸡，你们可以叫我水水或者鸡鸡。最近芝芝看了一部真的有吓到我的恐怖片，今天我们选了一个小章节，不对，小章节街上的女人来给你们讲讲。有男朋友的鸡丝可以抱紧男朋友一起，没有男朋友的鸡丝请自暴自弃。老郭为了完成梦想辞职开了一家拉面店，面的味道不错，店面的口感也不差，可是生意就是弄死好不起来。其实老郭心头很清楚，这一切都有可能是因为店里面打工的老师小郭肩膀上有个女鬼。老郭有阴阳眼，可以看见小郭肩膀上的那个半身女鬼，但是啥都不晓得的小郭还以为自己只是肩膀有点劳累而已。虽然生意不好，但小郭平时上班勤劳又仔细，还表示一定会和老郭共患难，把铺子搞起来的。所以老郭也一直没有开除小郭，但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的嘛。于是老郭去买了很多驱邪的书回家，想研究一下怎么帮小郭驱一下女鬼。第二天，老郭按照书上说的方法，先把香料和盐在锅里面炒一下，然后再撒向女鬼。盐加香料，这样女鬼不会变香变好吃吗？老郭把炒好的盐使劲撒向了小郭的肩膀和角落里女鬼的下半截，果然女鬼就消失了。小郭顿时觉得肩膀轻松了，连忙感谢老郭帮他治疗肩膀酸痛。女鬼一走，店里的生意就变好了起来。但是好日子没过两天，这天老郭在屋头睡觉的时候就遭鬼压床了。迷迷糊糊一看，那个消失了的女鬼的下半身就在自己房间里的嘛。但是遭鬼压床了的老郭根本动不了，只有迷迷糊糊的睡过去了。第二天早上，老郭起来照镜子的时候，发现女鬼居然就挂在自己肩膀上，吓得着不住的老郭赶紧到了店里炒盐，往自己身上的女鬼上撒盐。不晓得是不是女鬼已经有了免疫力了，老郭再使劲撒再多盐都没得用。哦吼，店里的生意又求下来了。但是现在解决自己身上附身的女鬼才是主要事情啊。于是老郭把拉面店暂时关了，准备先驱鬼。他上网查了如何强效驱除恶灵，然后按照网上的教程买来了材料。花椒、桂皮、八角磨成粉，加入盐里爆香，最后再加入啤酒收汁，快快快，再加个小龙虾，我觉得就可以吃了。老郭把炒好的新驱鬼料撒在了自己身上和店里的女鬼的下半身，果然女鬼消失了，老郭终于松了一口气，店里的生意也重新走上了正轨。就在老郭以为一切都好了的时候，一天晚上他又被鬼压床了，自己的腿上出现了一个大箱子，女鬼的下半截也跑出来了，这次居然还在向自己一步步走过来。老郭用尽全力想伸手拿出包包里的驱鬼盐，拉下来腿上那个盒子也在慢慢打开了，一个女鬼正在慢慢的往外爬。我的亲娘嘞，后面太吓人了吧。老郭直接往鬼身上狂撒盐，但是始终没得效果，老郭被吓得晕了过去。本来以为只是自己梦一场的老郭醒来一看，自己身上和房间里都是盐，那昨晚的事应该是真的发生了哟。老郭一脸沉重的去上班，一些店里看到老师小郭，他的肩膀又开始痛了。是的，女鬼又回到了小郭身上，但是老郭决定再也不干驱鬼的事了。不过这家店的生意以后又要咋个办呢？故事啥个？是不是真的有点吓人？反正本歹大鸡是真的被吓到了，有不怕死的鸡丝就来私信我，不怕死即可获得。